丑奴儿，叔伯山道中壁。作者：辛弃疾。辛弃疾1140年到1207年，字幼安，号稼轩居士，山东东路济南府历城县（今山东省济南市历城区）人，南宋豪放派词人，人称词中之龙，与苏轼合称苏辛，与李义安并称济南二安。汉爱国诗人陆游双峰并峙，辛弃疾词风激昂豪迈，风流豪放，少年不是愁滋味，爱上层楼，爱上层楼，为赋新词强说愁，而今是尽愁滋味，欲说还休，欲说还休，却道天凉好个秋。少年时不知道什么是愁苦的滋味，喜欢登上高楼万赏风景，喜欢登上高楼，写一首新词没有愁苦而硬要说愁，如今尝尽了愁苦的滋味，想要诉说却还不如不开口，想说却没有说，只是叹一声，好一个凉爽的秋天。